所以老王问题来喽，我们刚说空方缺口会补，多方缺口会补，今天这个算是一个多方缺口哦。第一个会不会补？第二个我们看一下，台积电其实在今年七月初的时候，这边也有一个缺口，这缺口没有补哦。如果这是第一个缺口，第一个缺口叫什么？叫做突破缺口。如果这叫做叫做这个中继缺口，也许未来还有一个捷径缺口。你怎么看这个台积电缺口的状况？好，缺口会不会补？如果按照过去的历史经验哦，这个应该就是一定要补了哈。只是补了，你看这可以拖那么久再补哦，啊，有的马上就补。所以如果因为这个缺口实在太大，你知道吗？代表非常强势，所以我个人认为啊，就短期要补的机会非常少了哈。那你说长期来看会补？因为历史经验是这样，长期来看一定会补嘛哈。所以我就觉得你就放心上，就你也不用过度紧张了，因为所以今天先不用担心，今天先不用担心，因为它也刚好突破这个平台颈线的位置。那短期一两个礼拜其实都还不用太担心的哈，因为你像上次要补也是要拖很久一段时间的，好像而且像缺口理论来说，它至少还有一个捷径的缺口嘛，那捷径缺口通常是一个长黑或者是一个爆大量，目前也都还好没有出现呢哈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为什么、啊、说大概其实今天这个台积电的法说、哦、就数字来说、哦、其实利空啊，单纯就数字来说啦，因为它的这个获利是季减嘛，对不 对？可是他提出了一个问题，像大概刚才讲，他上一次的法说有利空，对不对？他说什么这个手机也不确定，对不 对？可是他这次不是哦，他说手机的提升高阶智慧上有上来哦，等于化解。那他说这个挖矿、真的不好，这代表把利空给大家沉淀哦。之前也反映过。第三，他说以前他怕台币会大升，对不对？结果是怎样？本金是贬的哦，所以这三项利空，你看对他来说，其实都慢慢化解哦。所以他提出一个最重要原因，他说今年的营收成长率哦，还是维持最高可以达到9%啊，年成长。哎，那之前很多外资是预测他大概就可能会衰退到5%-6%嘛，哈，哎，对外资来说是大进步的哦。而且如果你从这样美元的成长去算的话，大概等于是第二季就最烂的一季喽，接下来最好的一季会落到第四季哦。那第四季如果用年成长9%来看，等于第四季还有机会创下怎样？单季的历史新高哦。哦，老王讲很肯定哦，因为你叫我们来验证一下，第二季蹲了，第四季会跳高。对，这是他昨天给的数字嘛，我们去验算嘛哈、如果有问题要去问那个刘德义是不是？对，如果这样算的话了哈。好，那还有一个重要原因啊，其实哦，我们常常讲一句话，如果你来我的地盘，你要听我的，对不对？那台股就不太一样，台股你来台股这个地盘要听谁的？听外资的哦，不是听我们证交所。为什么？外资这是我们站到这几天哦，这是前一天的这个。外期货跟选择权的部分哦，那这个是总契约哈、哦，就是包括大台小台一起算进去了，选择权一说契约算进去，你看哦，这个是期货多单的部分了、哦，期货多单原本是93,000多口、哦，你可以来到昨天就法说会召开之前哦，因为已经收盘了、哦，直接瞬间啊多了5,000多口期货、哦，那再看选择权的部分，多单的部分原本83,000口，哎、欸，昨天一天哦就压就又增加10,000多口、哦，也暴增，那。你知道选择权跟期货这个杠杆是非常大的嘛，对不对？那谁能够撼动这个期货跟选择权的获利？当然就是台积电嘛，对。那外资在台积电还没开法说之前，就已经先压好压满了。你觉得它指数的部分是偏多操作？一定是偏多操作。那既然是偏多操作，一定就是要重压台积电，要让台积电拉上来嘛。你看一下指数就可以拉很多点数、啊、所以这我觉得是外资的阴谋啦哈、我们说阳谋也好，因为他今天又买了5,000多口的期货啦，他像刚才明磊报告，外资这几天连买的哦，大买。所以整个外资做多心态很明确的话，台积电当然是成为他们的主角嘛。你可以看。出了外资哦，我告诉你，这次内资也非常团结。你有没有看到内资投信这次在法说之前在干嘛？疯狂买进，天天买进。你很少看到投信对外台积电做这样的动作、啊。你看像之前投信都还是一路卖的哦。那上次大概上次为什么利空就会很严重？因为上次利空的时候没有法人停啊，法人都站在卖方，当然利空一出来就照着法人一直往下跑嘛。这次不对哦，法人都站在买方，投信都站在买方，我怎么可能要跌下来哦？所以8个外资。只有7家全部看了，投信有可能是那个代操基金的哈，耶，你家好护盘啊，我不好意思说啊，那也有可能对，那买那么多，但就当然我们这个内外资的意图都要往上，今天就直接跳空开高嘛哈，所以我说报告，你就不管法说怎样了、啊，报告是外资在写，他只要看多就去往上。好，那看完投信之后，我们再看这个下降压力。我们常说要突破这个压力区是要来个跳空或长红嘛。今天就非常给力一个标准的技术分析，用个跳空来突破，代表这个相当一个强劲的突破之后，未来短线一定还有空间啊。那你看上面最大的一个大量压力区就压在242跟251，这因为这是前一波套牢区，就跳空之前的套牢区，在这边整理很久了。所以我认为你说就算有空间，但是要整个要大波段，你要看到台积电连续的崩上，连续的跳上去哦，其实还是有点难度啦齁。我认为就是你大概观察就是一个缺口，不要封闭为主。那你在震荡的时候去做介入。
然后做个短线的操作会是比较恰当啊。那台积电还有往上空间，代表指数也有咯。当然也有啊，因为外资今天又买5000多口的多单啊，哈，他一定会。老王今天赌很大、哦。我没有赌很大，我们是看方向啊，我没有依据来看方向哈。哎、欸，上礼拜有讲到这个环球金是大盘领先指标、啊。上礼拜一嘛，对不 对, 对？我们先跟大家预告环球金，这张图大家应该有印象嘛，哈。对，那当时我就说自己讲自己准哦，这有点矫情呢、欸。不然大家给你来讲好了。我来帮老王讲啊，因为上礼拜这段是我跟老王一起在对谈，他有说啦，这加权指数跟环球金呢，它走势呢非常奇怪的，常常都会贴近一致嘛，对，就领先指标，而且是环球金是领先，环球金领先，等看环球金已经先上来了，那踏板可上来，那我们再回到这边，那果然是上来了、哦，你有没有发现昨天环球金发生什么事？一根大涨5%，而且创下波段新高哦，昨天哦，那。你看台股昨天没涨哎、欸，台股今天是今天涨大涨百点，对不对？那你看这个领先的意义还是存在啊、喔。那既然它领先的惯性存在，我们当然就要研究环球金哦、喔。未来因为它今天很重要，开高走低哦、喔。其实我可以说整个涨价族群哦、喔，目前还没挂的只剩环球金啊、喔、所以它非常重要。你看今天创高回档是不是又开始有人害怕？可是我们看量价累计指数来到刚好最大量，对不对？所以观众各位要注意，下礼拜要看这个495这个地方一定要守住了哈、喔。守住的话就有机会再往上了哈、喔。往上要干嘛？这里有个标准的头肩底哦，如果能够突破这个颈线的535这个地方，哎，矽晶圆、环球金往上，那大盘当然就会看得更好一点。哎，可是你刚先结论讲，他说大盘还有往上空间，还有空间啊、那你就要预测环球金应该会往上啊。可是环球金是领先指标啊。对，那他今天已经收黑了呢。今天收黑，可是大盘下礼拜要收黑吗？哎，那他可能不见得马上，他可能要隔个一两天，我们可以观察啦。而且就算大盘收黑，台积电不太可能跌。我觉得大盘就守在一个区间，我们来看一下大盘，我会跟大家解一下大盘哈、哦。好，大盘看得很清楚，大盘这边是一个头肩底的形态，大家有看到吗？那我们上次一直跟大家讲，在这边反弹，我们上次有讲过啦，这是一个 RSI 的低档背离嘛，哈，开始反弹，那也反弹上来，缺口一定是个压力啦、嗯。那今天会，哎、欸，为什么会开高？为什么会震荡？就是因为来到的缺口压力要消化一下，所以下礼拜还是看台积电。而且今天收十字线，收十字线不就变盘吗？变盘啊，那你觉得会往下变？我是觉得台积电如果 hold 住的话是还好啦，而且就算变盘了、喔，大概我们学过量价累积，你说这个盘会崩吗？你看这个最下面这个大量累积图在这边，在10007，10007接近，所以就算它回档震荡哦、喔，就算比如说跟矽晶圆回档震荡也没关系，矽晶圆还没跌破前波这个低点呢、啊，那它假如真的跌下来之后，哎、欸，震荡一下还是有高点的机会啊。但我比较希望啊、喔，下礼拜。台积电振作一点，或大盘振作一点，直接跳高开过这个大量高点哦、喔，大量高点大概11000左右了啦。所以你希望台积电下一辈用跳空的方式？那我希望那我，那跳空就、欸、第三个缺口就出来了，那就危险。捷径缺口这样讲起来好恐怖哦、喔，其实不会啦，其实我们这样。良性的震荡之后，我认为台加权指数重点还是要守住这条 W 的颈，这个在头肩底的颈线会比较好。但还有一个观察指标，什么时候会过热？我们上 RSI 指标，如果可以守住50以上，就一个强势的往上啊、嗯。那如果一旦突破到80这个地方，反而是你需要拔挡。所以目前我们再综合一个结论，多单来说，你其实也不用害怕，因为真的还没有来到一个相对的高点啊，所以还是不用太紧张、嗯。所以、哦、不管是加权指数还是台积电，老王都帮我们做定调，目前看起来呢是偏向乐观的。哎、欸，可是跟台积电有相关的族群，今天的表现呢就很两极化了。我们从台积电法说会的重点内容来做延伸。哎，老王，昨天在法说会上呢，魏哲嘉已经说了，挖矿 SIC 晶片的需求是在降温的。这个应该是说我们说用利空已经提前反应吗？哎，好像也没有哎，因为今天板卡股不管是汉讯、青云、印太、技嘉，股价又再度因为这个消息呈现重挫的表现。那另外呢，台积电昨天在法说会也说了，精打细算，所以呢，资本支出。调降了13%，哎，资本支出下修，照理来讲也是用偏空的讯息来做解读，结果没有想到今天设备类股的表现竟然是强劲的上涨，包含了嘉登大涨了4.7%，星云还大涨将近有7%，两个题材都是利空讯息出来，为什么股价走势这么两极？好，因为这其实很简单，我们还是要回到基本面来看哦。汉讯、青云、印太，你们可以去看他们营收啦、嗯，其实都是衰退的非常严重了、嗯。但那时候前期就确实有受到挖矿这个影响哦，所以它今天跌。其实它汉讯前两天也是反弹呢、欸。那它因为你有反弹上来，今天啊前期之前公布这个利空，你当然就会有影响啊、哦嗯。那反过来看这个设备股的营收，你去看了，像这个新晴的营收就非星云的营收就非常好哦。那为什么？你说这个台积电不是下修资本支出、啊？问题是它去年的订单，今年就开始拿，现在付款开始收到钱了、啊，所以还是会先反映在营收上面啊。但是未来的话，你就要观察哦，比如说入场他们这些开始扩厂半导体啊，能不能带动这个营收上来啊？能不能撑住这边就是一个关键了、啊、哈、嗯。不然台积电资本营收，我认为多少会有影响，但是影响不会太大。尤其像7奈米不是未来的主流吗？嗯、有一些设备是拱给7奈米的，反而是可以你可以注意的一块啊。好，那我们个股看一下相关的个股哦。
好，看一下微星，微星就是我们板，因为板卡其实真的像明德刚才讲，已经跌一大段了哈。那可是最上，我就说前面有反弹嘛，你看这个长红棒，那当然你有反弹下来，你又遇到这个利空，但你要做一个反弹，就消化一下了哈。我们可以看到下面千张大持股。我们上次其实有谈过微星，因为它就是一路往下跌，其实在高档的地方就已经跌下来了。那你有没有看到明显的增加？也没有。那再看一下外资哦，这个是法人的部分，也是站在卖方啊，基本上筹码整个都偏空了，所以就它就是在这浮沉。但因为已经跌深了，台积电都可以利空出尽了，这个有没有机会呢？你就要看能不能守住个低点91.5啦，因为这个刚好是量价也是有大量的区间呢。那什么时候能转向？比如说你真的想买板卡了，赌它一波跌深反弹的哈，当然就站上这个把这个缺口封掉，104这个价位封掉之后就比较有机会反弹。可是你有没有看到这边大量？压力都还存在，所以我认为反弹空间也不大了，大家可以做个考虑。那看一下这边这个星云，就刚才讲的设备股啊，你们就先看营收，你看那营收月增是40%、欸然后年增是20%、而且我要提醒一个重点，为什么今天可以涨哦？因为接下来要公布营收，对不对？不知道观众有没有注意，我帮大家抓出来哦。它过去去年的五六月其实基期算蛮高的，可去年七月基期突然往下掉。就一个月非常掉，因为设备股交货会不一定啊，交期不一定会影响。那你发现哦，它这个月交出的营收已经来到这个高水准了哦。如果维持一样的营收数字，七月的年增率会跳下，就会吓死人的年增率。那对股市，所以你看哦。聪明的人呢，不是只有老王或是大 K， 这个市场上很多聪明了啦，还有明乐，叫王明乐不聪明，不好意思。那我是一般的散户，对，但你知道大户就很聪明啊，早就想到这个问题了。你有没有看到千张大户在这几个礼拜是怎样跳增的哦？这增加非常大了，千张会不会已经先反映七月营收利多，现在进去会不会有危险？聪明，所以我今天要告诉大家，你有没有看到一个长长的压力线？这个前高，我们看到很多股票通常在前高如果过不去，或是小破一个小冲一高再回档的时候，通常都是卖点啊、所以接下来星云你要观察。它那个96.8能不能站稳？你一定要站稳，收盘站上，而且都不要跌破，这才是你可以积极再做操作的空间，就你可以续报。